这是一款基于御风的底盘打造的房车，这是常州高顶的，采用的是 2.5T 的日产尼桑的发动机，白色的外观，显得清洁耐用。那么它的中控这一块保留了它原有的一个特色。那么这款车的话用的是一个 M7 的自动挡的变速箱啊，像不能开手动挡的车友是有福气呢，这款车是完全能够驾驭的。然后的话方向盘上面也有一些功能按键，能够对像收音机这类型的功能进行一个操控。这车的储物格是比较多的啊，像这个位置就有一个，然后车门下面也有可以放水泵和一些其他物件的一个储物格。那么仪表盘上面，中控盘上面有一个大的储物格，中间也有一个，副驾前面也有一个。那么副驾前面的下方也是有一个可以打开关闭的一个储物格子，然后我们看一下副驾车门上面也有两个储物格子，这所以我们行车途中的话，像水杯高速过路的一些卡片然后收据都是有地方可以搁置的。然后我们这边副驾与主驾都是进行了一个超纤皮的包式，在驾车过程中保证了您行车的一个舒适性的。然后我们看一下驾驶室的上方也是有一个储物柜的，很大的储物柜，像一些大件的行李都可以放置在这个储物格子。那么在柜门的另一边就是我们的一个控制面板，控制面板的话像电压的显示、水箱的温度、清水箱、灰水箱的水位显示都是可以直观的观察到，以便我们及时的进行一个充电加水的这种处理。然后也有一个控制按键，它这个是触控的，相对于机械面板的话更耐用，更经久耐用，然后也美观大方。像我们的一个灯饰，然后排风、电视、冰箱都是可以在这个区域进行控制。那么下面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逆变器的控制开关，像我们充放键然后需要220伏的电源的时候，就必须要把逆变器这一块进行一个相关的设置。那么在我们驾驶室后方的上方就有两个比较大的储物格子，这像平时我们的一些办公用品啊、书籍啊，或者是一些中小型的行李都是可以放在这里面的。然后紧接着我们的下面就是一扇外推窗。那么外推窗的话大家的对于这个作用还是很能接受的，很能理解的，就是说它的在驻车下雨的过程中也能够正常的使用。然后的话它的开合面积更大，相对于外推窗来说啊，但是在行车过程中大家切记一定要把这个外推窗闭合，一定要关紧，防止在行车过程中被风吹坏。那么驾驶座的后方我们设计了一个小的桌板，活动桌板。那么这个活动桌板它是可以延伸的，是有一个拓展机构，大家可以看一下啊。那么这样子它的长度更长，接近于90公分的样子。然后拓展这一块的板子上面还设计了两个杯托，不锈钢的杯托，这样子的话在行车过程中杯子放置在这个杯托里面也不容易倾倒，
所以这一方面还是很人性化的。活动桌板的后方就是我们的一个卡座，也是进行了真皮包饰，然后它的线条相对于普通的卡座它是有一个弧度的，这样子的话驾乘人员在行车过程中能够保证一个更好的舒适性，也是基于一个人体工程学的一个贴合面来设计出来的。那么我们副驾驶后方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柜体，这个柜体的话是我们根据客户的要求来给设计的，因为它在这边可以进行一些日常的操作啊，比如说做饭呐、做中餐都可以利用到这个台面，而且大家可以看到这旁边也开了一个外推窗，这样子的话油烟更能便于外排。然后这个柜子设计成了四个小柜，更能方便它物品的一个收纳，都是下开的，这样开合面的话也是更广，拿东西也更方便。中文的上方就是设计那三个吊柜，那么打开第一个吊柜，大家可以看到这是12伏车载空调的一个出风内机出风口，我们打开它的开关，当然它也是有遥控的，然后再打开压缩机，这样子的话它就是有一个制冷的效果。我们现在目前的一个车外的温度应该是38度，然后车内现在结合前面的一个行车空调，现在车内的温度已经基本降下来，降到一个适合在车内待的温度了，大概温度就是25度的样子。然后它的出风口的风力是很大的，这后面的话都是两个吊柜，这吊柜的下方也是一扇外推窗，外推窗下面就是也是一个柜子，柜子的话这是一个隐藏式的水盆，日常用水的话就必须要打开我们控制面板上的水泵，打开之后然后就有水，就可以正常用水了。然后下面的话就是我们一个50升的空调，这个空调是荣升的品牌，老品牌，质量可靠，然后值得信赖。然后它有一个冷冻和冷藏的区域，然后我们再往后面去就是一个上下床，这个上下床呢宽度还是比较宽的，达到了1.38米的样子，然后的话方便能够容纳我们4个人的睡眠，给大家看看里面，床的侧面也是圈制了一个外推窗，两扇外推窗，然后这样子的话一个睡眠的通风效果，睡眠过程中通风效果就会更好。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固定卫生间，固定卫生间的话我们打开门，这是3点式的锁，然后这里面的话是没有一个固定马桶的，我们给客户配备的是一个便携式的马桶，这是一个毛巾架，这是卫生间内部的一个出风口，然后这是花洒，这个角落里面就是一个灯，这边的话还有一个肥皂架和两个杯托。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款阿尼亚基于瑞风开发的后置上下床的一个房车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